时间来到了晚上6点，马上关心苏力台风的最新动态，请气象主播韩英告诉大家。韩英，现在台风的暴风圈已经接触到台湾的陆地了吗？对于哪些区域已经带来影响？好，其实现在呢，苏力台风它的暴风圈已经逐渐接近了，就是我们的双北市、北基呢，还有宜兰花莲这边的雨势都已经蛮明显了。不过提醒大家，越到晚上雨势越大，大家要特别小心了。 没错，越到晚上雨势越大，那入夜后呢，这个威力应该更强。整个苏力台风的动态，还有不可小觑的雨势跟风势会持续到什么时候？韩英，时间交给你。好，目前呢，其实苏力台风可以看到它距离呢宜兰东南方其实只剩下300公里的海面上了，以每小时23公里的速度是朝西北的方向前进。那其实呢，之前有提醒大家了，虽然苏力台风从强台下修为中台，不过也可以看到呢，它目前的中心的结构是非常完整的，所以预计呢，今天晚上也就是清晨12点到凌晨2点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登陆的是宜兰这个地方了。那我们目前来看到一下，就是它的台风的预测路径了。从台风的预测路径呢，其实呢就可以发现，它目前的预测路径呢，其实就是朝着宜兰这边直扑而来的。现在呢，目前还在石垣岛这附近哦。不过晚上就是凌晨12点到2点这段时间，它就会登陆，就是在宜兰这边了。所以宜兰地区的朋友首当其冲，晚上的风雨变得非常的大，所以宜兰地区的朋友一定要做好防台的准备。不过当这个台风呢登陆陆地之后呢，因为受到地形的山区的地形的影响，所以呢像是台北地区还有西半部地区的话，冲击就会变得比较小一点点哦。虽然冲击变小，但是风雨还是很大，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小心了。那至于13号可以看到台风陆续的往福州，也就是大陆的方向前进之后呢，要特别注意就是台风了。之后呢，台风的外围环流就会直接朝中南部地区来进行了。所以中南部呢，到礼拜6、礼拜天、周末2天的风雨都是非常大的。那至于它呢，气象局呢也发布了整个豪雨特报的，目前呢豪雨特报的感觉呢，其实呢豪雨特报非常的明显，就是集中全台几乎都发布的是超大豪雨，也就是来到了350毫米以上哦。那像是北基、宜桃竹还有花东地区的话呢，平地的话大概今天总雨量大概是在300到500毫米左右。那是山区的话呢，500到800。那要特别提醒的就是中部的山区了。中部的山区的话呢，今天的一整天的累积雨量可能达到了700到1000毫米哦。那提醒平地，所以我们要做好的就是呢，防淹水的准备之外呢，像是山区瞬间大雨会造来的土石坍塌，还有溪水暴涨的话，这些大家都一定要特别的注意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其实呢，除了豪雨特报之外呢，还有就是强阵风也都是非常的强的。我们来关心一下各地区的阵风的预测图了。那其实呢，可以看到，其实像是基隆、宜兰还有花莲地区的话呢，阵风都非常大，来到10级到13级。那基隆市也有10级到12级，尤其是宜兰县的话，风力会最大。那其实10级到13级的阵风，其实人走在路上就已经站不稳，非常的危险了。甚至呢，是骑机车的朋友，今天都要特别小心，像这样的强阵风非常的危险。而且呢，到了明天上午的时候呢，强阵风还有可能会来到的是16级的强阵风，这个路树都有可能被吹倒塌。所以明天上午的时候，尽量是不要出门的。那么提醒大家了，这个苏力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呢，就是从今天的晚上到明天上午白天，影响都是最剧烈的，风雨非常大。那提醒大家尽量待在家里，做好防台的准备。那如果有更新的气象资讯，我们有随时为您掌握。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没错，这个超大豪雨跟强阵风千万要小心。谢谢气象主播韩英带来苏力台风的最新动态。